对呀，这都是别人的家里面。这就是水上市场，以前就水上市场就建立在这种地方，裂了也不见得很多年，有些东西在水里面很容易就泡坏。但是这个我估计有个十几二十年，你下去干嘛游泳啊？OK， 我们今天坐上这个船。Okay. Yeah, go to the temple. The Buddha. The big, there's a big Buddha, right? 啊，我们现在去王子寺码头的那个大佛拍一下。这里全部都是水道，全部都是水道，必须得坐船，所以我只能出钱租个船过去。以前肯定附近都是水上人家嘛，啊，很破旧的地方。又是一个佛啊，又是一座庙。我们到了这个大佛啊，非常大的一个大佛。这就是我们今天要来看的这个王子寺码头的大佛。非常非常的大，旁边一个巨大的灵骨塔。哇，你看他们的鱼，他们是放生啊，放生好多鱼啊。是，他们是在给他吃东西。他们在撒饲料给这些鱼吃，是放生用的。哇，好多的鱼啊，这里全是鱼。好雄伟的大佛啊！这大佛大约在100米高吧。快点反过来。好雄伟的大佛。这里像个水上家庭一样。整个大佛就是这么一个面貌。这并不是皇子寺啊，这个是皇子寺码头这里的大佛。跟王子寺其实是两个地方。然后我们坐这个船，是我花了800块钱。对吧，他带我们来游览这个地方。价格不算低，不过我觉得还是挺值得的。
因为我们看到了这么如此大的大佛。对，我对我看它里面什么东西啊？这个盘古式，这个叫盘古式。我们今天来到那个水上市场了，可惜已经太晚了，5点钟。它这里显示是6点钟关门，不过5点钟其实已经关门了。哇，这个水里面这个鱼哦，大的吓人哦，都是。它这里水里面这个一尾一尾鱼，你仔细看，来看到一尾一尾鱼都跳出来。哦，看它这个船，这个船开过以后全是鱼。看到没有？看看这水上市场，很美的，还是有些店，小店开着的，但是船来卖东西的好像就没有了。这里是应该是可以喝咖啡，在这里坐着的吧？哦，这里有一个艺术品店，别动。专门卖艺术品的。这都是鲶鱼啊，哥，这不是白鱼，这都是鲶鱼。哦，是鲶鱼，对的、catfish 这个，啊，这鱼可真够大的，竟然是鲶鱼，小鲶鱼。哦，它还不是一种，它是这里的本地鱼。这可是野河啊，但是这些很多都是放生的鱼。这不是一种，不是池塘啊，池塘有那么多鱼没有什么特别，这整条河都是这么多鱼啊。哎呀，这怎么吓人呢？扯碎了喂，不要扯碎了，你看太可怕了吧，太吓人了，哥，鬼要是弄到国内老枪老赚钱了你按他妈1块钱一斤也老赚钱了，就是因为你这种人。还真的有一条白色的，这有点像某个国家的领导人吧，像不像？这家卖咖啡，你要去要喝一杯咖啡吗？那里面很漂亮，里面的小花园，哎呀，各种各样的小装饰品，有点小清新的感觉，就是这种文艺风的感觉。我们就坐这里吧，是一个佛种，这个还算是很有情调的。不过我是跟了一个没情调的人来讲情调的。他用了很多的日式的元素来做装饰，日本的东西，杯子啊之类的，确实有很多东西可以值得装饰的。
日式风格。白天的时候呢，那个有很多的船啊会在这里，小贩啊在这里交易，所以才会有这个水上市场啊。但是我们这次错过了，不过里面的咖啡馆啊什么的各个布置都是还很漂亮，在这里很幽静的享受一个下午茶那是很好的，这是曼谷的另外一种生活的享受啊，幽静的在这里喝一杯咖啡，想一想人生是怎么样的。当然我没有那么多想法，你可以想一想。这两只鸡很可爱，这两只鸡真的好可爱。哇，这是什么鸡啊？乌骨鸡一样的，可爱的不得了。你看，好可爱的两只鸡。我们回去了，这一集就拍到这里了。水上世界，好多的鱼啊，看看下面。